这个人的衣服就是说，这个人花了好多钱，你可以去麻烦你上班上做业绩，这一张你自己不能。自己可以去乱改，用这一张改成黑。改好了会在另外那边的。不是这样，就是请你再培养一下，要那个契机。假设你这样，就是你靠这张图可以，你可以自己画。那老师有学过？那衣服是直接有没有，对不对？有跟就是有跟剪掉没有。假设你想做那种半透明蕾丝的怎么办呢？你就可以好，举个例子。假设我们想把它的这一件衣服变半透明的，好，那我们就来上半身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一件？这个是黑色的颜色嘛？这个是剪刀，它剪成一个背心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一件点到它，然后再点圈呢，叫九九九九。然后呢，灰色。所以为什么全黑的会不见，白的会留下来？那这个世界还有一种叫灰，随便一种灰都可以。比如说颜色越深的灰，它会透得越干净。比如说你看我选这个颜色的灰，我把它这样子，老师看看发生什么事。这样整个都盖起来，对，透的盖起来。有没有？变看得到里面的，很漂亮的一个蕾丝衣服。那假设你选的是更灰呢？会发生什么事？更浅一点，就会更比较不透。对。那我们再看一下，就下去，就没有那么透。越黑的会越透。这样老师了解这个，这蛮好玩的。对。好，这就是两种角色的差别。下半身也可以这样玩，下半身也是可以。比如说，你想把他的裤子变短裤，怎么做呢？这张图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人自己做，或者是偷别人的。这样子。再先有一张，好，这样好。你也可以，虽然这边是没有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全部都露出来了嘛，所以这件裤子本来就不会有送给你剪掉的那个透光片。那你自己画，比如说就像这样，短裤露上面嘛，短裤。上面，它下面会腿会露出来。对，那我就好。那老师这样看，我们这样丢一张这样图进去，给裤子会发生什么事？那底下的就那个啦，
就露出来了。嗯，对，是，哦，都可以哈，纯粹平均。四方形的，用四方形的，哎，不对，用四方形的，哎，也可以的，就是这样的，它这会比较大格了，先尝试，尝试一下就，存起来。因为你弄得很大片，对，哦，所以你要慢慢的尝试啊，嗯，你要小一点先，嗯，哎，问题，照你前面的，它不只有后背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。以后再去做。好，那这就是角色啊。角色很快的。好，没有问题。刚刚脸换头也讲了嘛。好，第三个，你不是要让他播报新闻吗？知识是不是？现在是讲知识。讲知识好了。要会动哈，要摆姿势，动态效果呀，对，在动态效果点一下，好，在动作点一下，哦，还要动作，好，那前提是你要先点到人哦，如果你没有点到人，啊，这个人没有选起来，动态效果里面就不让你选，哦，啊，你要点到人，动态效果的动作才可以选，好，那动作非。你就点两下就给他了，前提是他要先选起来，点两下，他就会一次播完，播完他会自动停掉，你再如果想再继续讲下一个动作，播下一个动作，你再找到之后再点两下，他就会播下一个动作，他播完又会自动停起来，那这个时候他已经做了两个动作了，你就可以看，你可以从头看一遍按。播放，他就会先不要，然后招招手。假设都是两秒，那现在时间也可以更改嘛？前面的一秒，后面的三秒，可以，那就会变前面很快，对对对，慢一点哈。那就讲到时间轴，时间轴就是看到这边有个像刚刚还是按照你的啊、你的顺序哈、你的顺序都讲，我没有问题的。看动作自己去套，慢慢玩。那如果说，这个叫做表演动作了，这边的都叫表演动作。现在整个动作的时间轴那边是多少时间？延长可不可以？刚才那样都是两秒，两秒，大概五六个就完了。这边现在啊、城市啊，一开始是可以让你跑。30秒，那你可以直接去改，在这里有个像时钟一样，点一下，